就是乃基跟子龙都每一首歌都有一个版，我很想哪一天拿这个东西来出版，就是我们自己 team 里面的人编曲的版本来出，因为我觉得那一版就很好听。直接批判的方式不是张贵性格里面所带有的东西，所以他希望透过不断的诉说，可见这个问题是一直存在的。一天的生活里面的光电的一滴，它就是真实存在，所以他只能透过他的创作让去表达他想要说的事情。我们爱这个地方，我们在意这个地方，在这个在土地上发生的一些小事情或大事情，我们都会很在意。桑布宇是一个很有舞台魅力的人，有可能是歌声，也有可能他其实这个人他就是天生有能够散发这样子的力量。从他们的回应当中，让我更坚定在音乐上面的这条路该怎么走，要怎么走。